曹蕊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想要的手机手表我都给你买来了，咱们别提分手行吗？现在知道错了有什么用，13都出来了，你给我买12 Pro， 还有这手表都不是最新款，谁要它呀？那你想要什么？我现在就去买。要你不离开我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干什么都行是吧？干什么都行。走，那你跟我走来。现在已经入冬了，但天还不算冷。别说我不照顾你，把外套都脱了，从这跳下去，我就原谅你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不会水，你这不是要我命的吗？咱俩换一个。你连这点诚意都没有，找我复什么合呀？真是浪费时间。等一下，跳。曹蕊，我爱你。等一下，我想了想，你别再出什么危险了，回来吧。但是我可没说就这么算了。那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我也不提什么过分的要求，你现在在这给我跪下，喊100遍，曹蕊我错了，曹蕊我爱你，我就原谅你。你给我跪下，你给我跪下，不跪。曹蕊，你过分了吧？我是你男朋友，不是狗。你不就是舔狗吗？是，我承认我在这段感情里我就是舔狗，但我现在不想舔了。我们两个在一起到现在，国庆节、劳动节、端午节、儿童节，到各式各样的情人节，我扪心自问，我从没亏欠过你什么。可你呢？你给过我什么？你为这个家付出过多少？在我最好的年纪跟你在一起，不就是对你最好的礼物？够了，一段感情中不是单方面的付出就能维持这段感情的。知道你最大的问题在哪？就是因为你自负自恋，你总是把生活中的那些事儿告诉你闺蜜，可你想过没有，真正为你好的人到底是谁？我怎么没想？想过就不会轻你闺蜜的，通过跳河来考验我对你的爱。现在你知道了，我没经受住你的考验，因为我惜命。咱们分手吧。你跟我分手，你可别后悔。我后悔的是跟你在一起。